大门。妈妈，大家特工有一个领取东西哦。什么东西？可以领取一个东西，到最后可以领取一个很多东西有卡片，然后最后是得到一个黄金卡片。哦哟，什么卡片啊？然后黄金卡片可以装在紫色上面，然后紫色就会变金色的这样。啊？我怎么没看到？对，就是在合成把它敲在上面，然后它就会变金色的这样。你说哪个游戏？就是一个，它上面是一个枪的图案，是红色的，那就是装在武器上面的。哪个游戏啊？达达特工啊，特工哪有卡片？有我今天晚有一个上没看到。正方形的东西，然后黄金的敲在紫色上面，紫色就会变金色的这样。啊？有，咦，当然，韩小牙龈。韩可来了，韩可来了，你还没洗澡哦？好臭哦！好臭哦！嘟又来了。你臭臭的呢。哦，你的眼睛越来越夸张了。在跟你要水，在我房间。对啊。没有人敢进去。哦。过上去。小牙龈。对，干嘛呀？干嘛呀，小牙龈？哎，我都没有看到你的脸呢，好好笑。脸呢？好可爱呀！今仔洗手无啦？有。善存吃了没？你今天吃什么？早上忘记了，太扯了吧！哎，好像是魔鬼。早上吃蛙桂，晚上哎，阿公买。莲呢？直播主安尼对。哎哎，在跳游戏哦。要取消追踪哦。早上。晚上吃什么？刚才不知道为什么跳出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然后我就把它叫出来。等赛车等你来讲，我现时来赛车。这个是很神奇的效果东西。你看他牙龈好笑，小牙龈好笑。怎么样？嘴巴好笑。特殊效果。你又看不懂。对啊，你又看不懂国字，怎么？你又看不懂国字，上面写什么？哎，有一个字你学过哦。动物。狼哎。乖彤，倒数5天就可以看到爸爸妈妈了。倒数5天。看有什么很清楚？
你耳朵放牙龈。拜拜。看妈妈不回来。拜拜。拜拜。小虎飞，背景用这个，你很无聊哎、背景不熟悉的背景，你很无聊哎、乖东，你再睡5天就可以看到爸爸妈妈。少阳。背景有一个超级夸张的背景，噔噔，哪里夸张？你看这个背景，哪里夸张？什么？不会夸张啊，超夸张的好不好？不好。那我用一个超级夸张的彩色都神彩，再来对，我这一版不是就不是一般的，这才一般嘛，看。你想看你的脸脸啊？不想我要用看那些？最